世界无奇不有，社会包罗万象。彩色人生有真理，有平安，有自由，有喜乐，有愿望。厝边隔壁大家好，各位空中好朋友，大家平安。这个时阵，感谢大家来收听这个广播节目，由喜乐伫遮继续甲大家空中听友来服务。咱这个单元是彩色人生的单元，洪主所的姓名，咱伫遮来到虎尾地区，喜乐伫遮和咱所熟悉的林玉雪姊妹，甲空中的朋友伫遮来分享耶稣基督美好的见证。玉雪姐，你甲空中的朋友来请安一下。主持人你好，空中朋友大家平安，我是林玉雪。我受到主的照顾，活伫主的恩典中间，所以我一定要甲这个主的恩典见证出来，大家朋友分享。感谢主吼，玉雪姐有一个真好的见证吼，包括伊本身呢对细汉吼，就一寡呢唔知影的毛病，结局因着真偶然的机会来体会着讲主耶稣真正疼伊。咱即阵呢，就请玉雪姐吼来甲大家来分享。我是第二代信徒啊吼，因为自阮爸爸妈妈的时阵，因着信主啊，所以我出世就受洗，嘛感谢主，感谢阮四大人出世就甲我洗礼，若无我这条命无通活较深啊，因为自细汉的身体的真济毛病，早时的医疗也无进步，自细汉就患药气吼，毛病一堆甚至有一届吼嘛，已经红眼时哭甲病甲袂哭袂出声吼，所以阮兜拄着的，敢若我一个有可能真正使阮的家庭破裂。阮爸爸甲妈妈毋知要行对一条路，因为主出世就甲我保守，所以我一直患难不断，但是平安福气一直临到我的身上。我伫1997年迄年吼，虎尾教会真耶稣教会要准备庆祝50周年纪念主的主会要应邀主的名，拄好伫10月29，就是拜二报道会进前一暝，进前一日啦吼。我拄好要去书局啦吼，要去买一个旧的烫金的纸吼，甲迄个烫金的纸是要创啊？教会报道会先烫金的迄个红布条吼，迄个字吼，加了伤细啦，因讲加较大字咧，所以我当利用下班时间吼，4点门关了，我就想讲附近书局都伫边仔尔，所以我就翘倒来出门，无注安全，无想讲轻尔，翘倒来去2分钟尔吼，就互一个位后壁来一台奥多摆大怎甲我弄的？反正奥多摆吼，反正奥多摆，但是我因为无封闭之下，所以互伊弄咧个地吼，算人摔一个从咧头先落地。倒手的手骨吼有裂伤，这个人伊就真赶紧安尼，总诶也无叫救护车啦，就甲我扭去伊的后座。迄时阵我人已经昏去啊，伊就甲我扭伊后座，伊后壁载一个人，总甲我夹咧中，送去虎尾弱色医院急诊。安尼迄个撞击毋是足大诶，无那会用奥多摆弄尔就会安尼。嘿，迄个撞击力是医生讲，迄你无准备的情形啊，伊大位后壁甲你弄的，所以我人偏转方头壳先栽落去，头壳先栽落，弄一个头壳，你就真拢总昏去啊，所以啥物代志拢毋知影吼，送去病院就是交互急诊室警察处理，即甲我弄着的人，伊就走啦吼，因为伊嘛惊啦吼，无负责任安尼，无伊就走因为伊是做保险的所以伊真清楚即个责任问题。伊看我遐严重吼，伊也惊。伊警察就叫阮爸爸、叫阮妈妈、叫阮厝的人，讲较紧来，因为人弄一个真严重安尼啦。伫急诊室的时阵，阮爸爸甲阮妈妈因要来以前先通知教会团队，讲较紧祈祷，因大家就赶来。赶来的时阵，医生弱势医院就甲我做断层扫描，结果讲阮老弄一个足食力的吼，水肿。真甲吼已经真严重吼，昏迷，迄个昏迷是姿势足，因讲足悬的，因嘛讲因无值得医啦吼，就叫阮讲爱较紧转去北京病院，无因无法度甲我治疗啊。较无随开刀啊是安那？
无因病伊毋敢，伊讲伊无法度，无迄个。迄是嘴动安尼。对，啊严重，伊讲人分袂是算厉害吼。所以敢继续伫弱势无医治。无，从咧随6点外吼，我4点外。当天就对了。当天迄暗4点，下晡4点外弄着，然后6点出来就转送高雄长庚医院。高雄长庚。一路救护车的司机吼，因医师捌我，甲我有熟识，伊看着伊讲当这包袂到位的吼，惊死伫半路，所以伊咧开吼，拢总无打刹车，而且是驶足紧的。阮小弟坐咧救护车顶悬，伊讲吼，伊骹尾拢拧起来。伊讲即个毋知并车也袂吼，伊感觉讲若并落，怎规拢去啦吼。所以事后阮小弟甲我讲，伊毋捌坐过迄种车，伊实在惊一个吼，一路去甲中间高雄，中间是无到1点钟啦。上面嘛为着抢救你的性命，对，迄司机抢时间啦。对，所以迄阵送到中间的急诊室的时候，阮一个即辈小弟伫遐咧做医生吼，伊就甲我联络一个为外国回来脑神经外科医师，已经拢伫急诊室咧等我。到位的时阵，经过医生的治疗，尾仔就送去加护病房，嘛是一直昏迷嘛吼。伊这脑水肿遮严重算讲头壳弄一个遐食力吼。所以连续3日拢总无清醒就对了。伊这中间就是直接昏迷3日。嘿，3日，但是3日有在清醒，是因为拄好尾教会，记得这个报道会，邻近所有的斗六啦吼，台德啦、斗南啦，足侪间的啦，拢会来考考，对，教会拢会来遮吼做伙组织，参加报道会。伫报道会祈祷的时阵，团队大概就宣布讲，小妹伫交的病房足严重，还有生命危险，因为医生嘛有开病话，就是讲这不一定会好，然后救看卖啊，安尼啦吼。所以大家兄弟姊妹真认真，代替我迫切的祈祷。所以这个力量神喙听，到他有这个福气，第3天就有意识啊，就有目睭醒起来。医生嘛感觉讲，安尼真好啦吼，生命有危险期。渐渐的脱过，伊嘛想讲真无可能，所以迄时阵意识是慢慢恢复安尼。迄时阵是半清醒啦，无讲正式是清醒，但是有脱过迄个死亡的危险期啊，吼。医生伊就甲我妈妈讲，因为我妈妈一直伫加护病房的外口吼，因就是伫遐咧祈祷，拢一直替我咧祈祷。医生甲我妈妈讲危险期真紧，3天就过。经过医生的判断，伊认为讲没有生命危险啦，所以我。比较我看起无开刀就对啦，无，总安尼无开刀，但是一直头壳拢足疼，到第6天吼，迄个头壳疼是咁要变破迄个疼。医生认为讲，敢会是内底有弄了慢性出血，慢慢都出血，因认为讲无咱过来照一间断层扫描。因为我伫弱势照迄间吼，嘛是真奇妙，我头壳有物件毋知影，居然照无。去到长庚医生到第6天，他讲。要搁甲我照看是毋是内底出血？尾阮妈妈讲好无照看，怎呢？第6天做脑断层扫描，搁一届扫描起来，结果是内底无出血，但是伊发现着一粒足大粒的迄个动静脉畸形。这种镜头除非你有去做断层扫描过的人，若无啥物人生日嘛毋知影。所以我40几天毋知影讲我头壳已经有一粒这个不定时炸弹。医生照着时，甲我讲，你敢知影啦？我甲讲，我一直毋知影我头壳有这个物件。伊讲这是足危险的，因为我迄是已经足大个，若去破的就等于讲人讲脑中风啦但是伊讲救我机会真少。这甲车祸无关系？甲车祸是无关系，这是意外发现。这就是伫遮是要互我知影讲，我这粒动静脉畸形已经伫我头壳遮久，完成的保守。那对你40-50年。嘿。这种动静脉畸形医生甲我讲，伊这普通伫青春期，就是咱普通是超读初中的，高中的开始伊就有症状啊，会发作。你阵安尼回想起来，敢有症状？迄阵才知影讲细汉当时讲遮尔可怜阮爸爸跟阮妈妈是烦恼啊，即马啦定定昏倒，昏倒了就是慢慢起来，规身躯拢。喙拢夹掉，安尼就敢若癫痫，敢若羊癫疯。嘿对，夹落位置夹咧，所以阮爸爸穿较紧用滴啦硬做夹开拄咧。摆阮爸爸手无迄种叫我夹着，迄种规个慢慢的情形拢人拢死死昏昏去。安尼等于讲，
你伊搭拢毋捌检查过？捌，因早期吼无很好诶医学法医学啦，有带去阮爸爸是甲我带到台北一四界去检查，拢当做心脏，就当做讲阳痿，安尼足烦恼讲我若阳痿伫外口发作，毋知影咯。但是感谢主诶保守，逐摆发作拢是伫厝里，毋捌伫外口发作。因为安尼你会注意家己讲毋好做激烈运动，还是讲毋好安尼摕重诶物件，对，因为无迄个算讲吼，自细汉就迄种安尼要死安尼吼，所以厝内所有诶代志吼，也毋免叫我做。即摆若发作，爸爸就去叫医生来，医生看看，救诶醒起来，就甲阮先甲阮时代人交代，讲这袂用伊吼，做刺激诶物件吼，因为伊就当做心脏，当做药品啦吼。佮而且交代讲恁这个吼查某囝后摆毋好嫁翁，这样嫁翁吼生产会危险，上好是莫甲嫁安尼啦吼。但是阮爸爸因久来吼袂记哩，我甲初中诶时阵一直发作足频繁诶，而且吼发作咧吼是拢自动教咁样断去安尼，所以阮是大人为我实在费尽苦心。若讲毋是信主吼，我想我早就已经伫迄个时代，尤其是我住好尾吼。你讲要送到第一间大间病院开刀拢袂赴啦吼，要破脑嘛袂赴就对啦，一定爱死就对，一条命无。但是神就是要佮留我一条命吼，互我一直安尼也无发作，干那拢慢慢当做讲养幸啦吼。所以讲起来，即摆这个车祸，说意外互你去发觉对你40几年的这个动静脉治疗，这是神要我知影。已经足大片，医生甲我讲，伊捌看过讲动静脉畸形的瘤，遮大粒啊！佫会当伫我头壳底，佫袂头壳疼，也袂吐，也袂安怎。嘛是结婚，嘛是生囡仔，对，感谢主。就是只有神的意思啦。咱信主就是神会随时甲咱看顾，虽然咱毋知影，但是有神的保护。真正是意外平安。意外平安是一个福气。其实这你伫中间迄阵安尼治疗吼，过来这个过程，你是要体会？治疗过程吼，是复原来讲是真紧，因为着教会遮的兄弟姊妹带导的力量吼，大家这样有爱心的带导神有喙听吼，所以小妹得因讲复原尾头到尾是1个月的，完全安尼。这是针对这个车祸部分。对，你尾这个瘤敢佫继续甲留咧吗？就是医生甲我讲要开，伊讲这无开掉吼，随时你得破裂，因为年龄直直大吼，迄个血筋吼。血管壁吼，咱讲血管吼，伊会愈硬化，会容易破，所以甲讲爱摕掉，我嘛甲讲好，这无摕掉吼，有影当时要破毋知影，我就决定要开刀，然后伊讲脑水肿、车祸的所有的这个后遗症爱拢好吼，上无迄个脑的症爱拢种水肿拢好去吼，才会使开，我就甲要求医生讲互我转来厝静养啦吼，因为妈妈一个人伫遐顾足辛苦。我转来厝里静养，有厝诶人好斗替吼，佮教会兄弟姊妹当安尼来关心祈祷，课程较紧啦吼，所以就替伊转来1个月较加吼，完全拢好啊，所以我来到教会时阵吼，大日教会嘛，我是迄个感恩的心吼，安尼目屎一直流，我感觉讲我今仔日会当活倒转来。这条命佫会当转来是神留互我，所以为唱诗甲祈祷中间吼，一直目屎拢，迄目屎流出来是烧滚滚安尼吼，热烈啦，热烈，真是迄个感动，讲主要所听我吼，佫互我会当倒转来。迄中间医生有开药我食，但是头壳拢还佫共款是足疼，因为有车祸过人可能会知影，车祸了拢一个头壳疼的后遗症。我听着安尼，我就较紧，真过来食药啊，但是家己食都共款啦，哪像针咧甲你插。所以阵我同我讲无爱食，我来教会课程祈祷啦，药我怎偏掉，无食药啊，就靠祈祷。感谢主，祈祷了无形中吼，我嘛毋知影讲我当时怎咧，迄个头壳。针咧插安尼吼，总完全好去，恢复较早，完全拢无去，拢毋捌佫疼，毋捌佫插。所以阮当时毋相信，因为因爸爸家己嘛拄好车祸，伊讲因爸爸食啥物药啊，啥物药嘛共款，即嘛天气咧变，头壳就疼。头壳就疼。伊讲医学姐你头壳敢会疼？我讲袂，所以互我愈有力量。我知影讲神随时甲咱保守看着。我怎决定开刀的日子决定了。你开刀之前，医生有甲我讲，
伊讲我这个肌型瘤吼是生伫迄个后脑枕叶啊，迄边啊周边吼，运动神经、语言神经、视觉神经啦吼，啊右边正边的手啦、骹啦吼，拢会影响到，会解到为神经密布啦吼。伊甲我讲，上好吼，咱搁做一个脑血管摄影，我有做个核磁共振，已经核磁共振就是足清楚迄个。这感官拢等于伫中间，嘿，拢伫中间，一直伫中间吼。啊，迄个脑血管摄影医生有甲我讲，伊甲我讲，迄不止啊艰苦，搁危险。啊，所以要开刀进前，我还未去大医的时候，我有问，因为我有亲戚朋友拢总做这个做医生，所以我想讲问看卖咧吼。想到要做这个血管摄影安尼啦，因拢甲我讲。若无必要，你会用甲拒绝，因为迄是真危险的，海运死足济啦。哈，那脑摄影的安尼啊？对，脑血管摄影听讲吼，伊迄医生家己亲身别个医生讲，伊讲这是一个真危险的迄个检查吼，无必要的时候你莫做。到尾我有做，因为我尊重医生的专业嘛，因为医生甲我讲，我若无做，伊惊伊讲开袂好势，我一骹一手，也是会袂讲话，也是会青面。所以讲来当中，这个摄影嘛是一个疗程，一个足重要的参考。对，医生甲我讲，这个叫我一定爱做，所以我嘛，尾啊，我真是就带伊入去，过段工的下昼时啊，开始做。要做以前，伊有当然爱签一个切结书，迄个切结书，嘿对，迄个切结书是妈妈签的，妈妈签的时阵，我甲摕来看，有写讲有暴毙的可能，就是会向怎呢瞬时就能停止，对，生命迹象都无。对，伊早签好护士摕来，我妈妈甲我签了，我妈妈一直从开始心情歹。惊吓，面带忧愁啦吼，我家己实在真惊啦，但是我会安慰阮妈妈，我搁有信了课，我感觉讲应该是可信，所以伫要做这个摄影以前吼，嘛直直祈祷，直直祈祷，我搁叫教会注目传道吼，许清晨传道讲，甲我斗祈祷吼，因为我真需要行动在，这个检查真危险，就交托互神啦吼，我就互因塞入去检验室，塞入去检验室，妈妈伫外口的做人。开始就是徛咧直直祈祷啊啦吼，边啊人甲徛咧甲面对面甲看，讲哪遮奇怪，伊嘛毋惊人看，伊讲查某囝生命较要紧啦，会平安较要紧。我伫内底倒咧检查的迄个门诊，我嘛是一直默祷，一直求主耶稣同在，主耶稣同在，看过会当平安，就开始做。即嘛伊咧用导管为我的大腿窝就是改边啦吼，为血烫插入，嘿，属实嘿，为插入，插入迄个导管线的。走去甲我脑血管，即马走去甲脑血管吼，医生要看迄个所在，伊就甲我讲，暂时安尼拢袂用叮当着，暂停呼吸一下，伊就要释放显影剂。即马显影剂一拍咧吼，哪像去雷讲着，安尼头前拢闪电，规粒头咁要爆炸，足艰苦的，就安尼继续一直做，连续做差不多50分，因为这个主任。亲身带2个检验师，搁阮堂弟，搁我主治医5个人伫遐。医生嘛是做万全的准备就对了。对，因也是真关心就对了。医生为着讲伊要做较详细，伊甲我搁特别翕较久就对啦。别人半点钟，我做50分啦吼。做甲拄好，伊甲我讲特别好啊，特别好啊，你较忍耐。搁迄阵我已经就是人咧艰苦。过敏起来，显影剂过敏已经反应了。你迄阵拢是清醒的状态之下，迄阵拢清醒，拢清醒。伊便叫我翕一个，我拢知影。但是伫上尾伊甲我讲，莫扫，莫叮当。但是我的脑就一直扫，一直扭起来，鼻孔直上吼。我一定无法度好讲莫叮当。但是医生迄个检验组就一直甲我讲，你莫叮当，你莫叮当。上尾都讲了，我就人就安尼大叫一声吼，从那就暴毙啊。规个骹甲手吼，从那拢从瞬间吼，从拢规骹尾甲手尾拢开始冰啦，佮麻，从冰来甲心脏，佮麻来甲心脏。而且就迄阵，你感觉讲，迄阵我意濒临死亡啊！迄阵我知影，要死以前人讲知影，是有影，你要死一定知，会知影咱要死。脑缩掉，嘿，呼吸急促，呼吸已经无啊啦，吼，无啊，都已经塌去啊。咱吞落你都无咋吞啊，拢已经塌掉，骹尾手尾规拢冰。哪像你倒伫一块大冰床顶悬安尼，人拢僵硬。你的感觉是咱的魂魄吼，灵魂安尼
特别离开啊，迄种感觉。家己感觉讲，迄个手甲骹吼，身体已经无属于我。好好，我家己知影讲，我离开我的骹，叫做不知觉啊。都已经变做那冰地，嗯，冰伫冰上了，那冰伫迄冰块顶悬，啊，我的魂当场被爬起来安尼，插一个就是甲心脏啊，麻来甲心脏冰来，安尼那是电流，从来到我的心脏的时阵，我知影讲，我已经要掉入迄个黑暗的死亡啦吼。迄阵我家己认讲，我今仔日若死吼，毋知是大人，我妈妈伫外口，毋知要安怎接受。啊，我家己嘛知影讲，我爱求神，所以我惊伊神无听的啦，所以我喊足大声，我讲主啊，救我！足大声，会用讲拼着我的命叫连续叫3声，主啊，救我！但是迄是我心内的呐喊，我咧叫。但是外口因这医生看到是一躯冰冰的咧，安尼就这样僵硬吼，安尼因嘛无听我咧叫啦。差不多是无生命迹象啊。因看到的时阵吼，我哀迄声怎咧昏去了吼，就是暴毙的时阵，因看到迄个椅板，吼，迄边仔拢椅板，你的血压啦、心跳迄吼，拢直直一条线拢落。啊，阮堂弟伫边啊吼，伊看到迄个椅板柜怎啊倒唔落的时阵吼，阮堂弟伫我正手边，伊拢是甲我的手扭起来，伊扭着伊讲自己是冷叽叽啦吼，甲死人共款冰冷的手啦，伊怎啊甲我把脉吼，要定看我的脉安怎，因为伊看椅板安尼，伊想讲我去啊，结果伊把脉定无脉啊，伊定无脉，伊知影讲安尼上惊的代志发生啊，我毋知要安怎讲对。家己阿母就是阮妈妈交代，迄阵阮堂弟诶，伊嘛教伊啊啦吼，啊在座等因5个人，所以看讲一躯地啊，安尼。5个人已经甲你宣告死亡。嘿，因在因诶眼中看，我是死去。无急救吗？因为袂赴，暴毙是袂赴，暴毙就是瞬间去诶。敢若插头轮抽起来。对，迄种人互你无机会就对啦吼。啊，但是我连续大声叫主啊救我安尼。你诶心灵内底呐喊吼。迄是我感觉我是。叫出声，但是因看到的人无听的。我叫3声了，我感觉讲主啊说吼，伊的手吼是温暖的手，有一支温暖的手甲我牵一个，啊牵一个吼，我感觉讲我全身那像拢总烧起来，阮也是拢总离开伊啊。伊雄感觉讲那像讲来电了吼，安尼那安尼。跟插头个插倒转共款那我家感觉讲，我那像。有迄个体温，家感觉讲我无离开去安尼。安尼真正亲像大话做事讲，经过迄个死人的幽谷吼，这真正是经历死亡。经历死亡，咱空中的朋友吼，咱安尼听吼，嘛感觉讲真正家母辈吼，拢沙沙叫。阮人吼面对死亡的时吼，真正是真正绝望。啊，你感觉讲安尼有足侪责任未了，啊有足侪工课还未做，但是。真正若讲该离开的时阵吼，人嘛无法度去掌握。是，咱的命是操在身，我嘛真清楚。最后说，互你引电安尼，佮亲自吼来甲你牵着吼，互你恢复，安尼敢有恢复生命迹象？迄阵我家己感觉安尼了吼，我着又搁昏去啊啦。即个是正刚昏去空白，昏去你着啥物拢毋知啊。就感觉温暖，啊，但又搁昏去安尼。啊，昏去阮堂弟因看着讲，咦，那仪表那场搁称起来一丝啊，吼。那恢复起来，心跳搁恢复，个心跳搁恢复，拢恢复，真奇妙。迄个恢复是无马上复原哦，血压讲伫超20啊吼，啊心跳嘛讲伫30尔，但是因认为讲有机会啊，因要急救，因随马上甲我煮迄个急救的药品，吼，因恁袂当因检验是无迄个电击啊，无迄个急救，伊敢若有炸一块大重的吼，啊2支血。这咧讲起来就是讲，这是你生命迹象，真正是主要所亲自带你。恢复对，我最清楚诶吼。即摆要甲医学姐那个印证，就是讲，安尼是算暴毙还是算休克？暴毙吼。休克就是完全没有知觉，暴毙就是翘起诶人知影讲我要离开啊。这是有经过吼，教会有2个兄弟，伊嘛有即个暴毙诶进程，伊嘛甲我拢共款诶情形。因为阮互相见证诶时，伊讲，伊要死进程嘛安尼。伊诶灵魂吼离开伊身体诶时。神搁甲引导来，讲的是要死，但是死无成啊。对，啊，就是伫即个时阵吼，阮堂弟就叫护士去叫，甲我妈妈请入去，讲较紧诶，恁查某囝吼，护士是甲我妈妈讲，恁查某囝袂讲话啊，我妈妈就知讲，其实伊听着我阿姨声怎啊点，伊就想讲，迄阵伫外口目屎伫哭，伫祈祷，做大声伫叫主啊吼。伊想带点阿姨声点伊知影巧伊啊。我妈妈嘛心内想讲去啊，吼，伊知影巧伊啊。啊，但是护士甲叫伊的时阵讲，恁查某囝袂讲话。我妈妈讲啊，
安尼去啊，伊入去吼，目屎哭吼，安尼一直叫神，一直叫。啊，我是4时纷纷去的，迄阵是小课啦，迄阵已经变小课了。啊，但是阮堂弟甲阮妈妈讲，即个吼心跳达20几呢，血压嘛跳30尔，安尼嘛足薄弱，迄嘛是伫死亡的边缘啦。啊，所以因着较紧注急救药，我妈妈讲因着大肠啊随掉去，药啊随灌啦吼，可能是急救着啦吼。啊了，医生就甲迄个导管拔掉啊吼，拔掉的时阵，迄伊迄是伫血烫嘛吼。啊，而且因搁注迄个急救药咧，可能血液的循环吼紧，怎呢？特别冲出去，有2个检验师用迄个沙包吼移咧，啊，迄沙包移咧，先甲主任报告讲，主任迄血一直要冲出来吼，特别喷出来，安尼。啊，迄当阵我妈妈咧祈祷，伊在里面就靠祈祷尔啦吼。我妈妈祈祷中听到，就搁甲神讲主啊，较紧诶，血爱甲止，嘿，爱较紧甲止血，无迄血啊喷出来吼，嘛是共款危险。感谢主啦，妈妈讲，伊足感谢啦，伊祈祷都拄讲祈祷煞尔吼，迄个检验师就甲主任讲，主任，血会点尔，会止，哦，无搁特别喷出来，然后安尼直塞袂掉，安尼移袂掉，一直要冒出来。所以这嘛你病人你本身无。我唔知影，这是我妈妈甲我讲诶。所以讲生命伫神的手中，真正会当安尼印证啊，这是无毋对。过来伊就甲我送去普通病房，但是氧气拢是对咧，要搁对调的啦。啊，两边拢打点滴啦吼，啊，什么仪器用一堆啦，因为我是住个人房，啊，阮妈妈就边仔顾，伊讲看到我安尼昏，安尼那种安尼，嘿，拢昏睡，就是四肢无力，因为经过死亡，佮恢复起来吼，实在是人那种。买镜仔的一个镜头吼，我有感觉讲，目睭有当时小可天开吼。咱要天开，张开眼皮吼，迄目睭要天开都无力，镜头啊要甲震动一下都无力落去震动，安尼一直一用吼，去用暗中呢，就是安尼伫昏睡中。啊，就是潜意识已经知影讲倒转来安尼。知嘿，这是算昏睡，有当时有目睭会闭紧，但是意识不是很清醒。啊，甲过两日，医生来甲我查房，过来甲我看，我的主治医师来时，迄阵我还袂清楚，又甲我妈妈讲，伊讲。我毋敢甲开刀啊，吼！伊讲这开刀吼，开起来也是无效啦，成功率足少呀，吼！但是我醒起来时，医生伊嘛是爱去甲我确认我本人啦，吼！伊甲我问讲，你敢有想要开刀？你这开刀起来的成功率是50%，但是50%内底呢，包括讲有可能你是变成植物人，嘛有可能一骹带一骹一手，嘛有可能青面也是袂讲话。伊甲我讲，你当还未50岁吼。无需要去冒这个危险，因为你记录足少诶，开起来几乎伊毋敢甲我把讲，你开起来就是好诶。因为我醒起来，我就甲先甲问啊，我讲洪医师，我今仔日有这条命断啊，你敢知？我是伫恁诶诊间吼，伫恁诶检查室，我死亡一届伫遐，但是我诶神救了我。伊讲伊相信，伊看到神救我，因为伊甲我表示讲，伊嘛是基督徒。伊讲我确实看到神救你的命，因为暴毙了吼，伊甲我检查看，我的主治医师讲吼，为我头壳皮到我骹底，规身躯拢种红疹。吼，迄个过敏，显影剂过敏，啊，显影剂过敏是重度诶，根本就无可能讲救的我嘛。吼，规身躯拢起红疹啦，伊甲我讲，伊看到吼，伊心热。所以无开刀，干那检查尔，你的身体的反应就真激烈、真强烈啊，所以嘛影响讲你后来对开刀的迄种感受啦吼。我认为讲人无法的，人的尽头就是神的开始。我认为讲有神，咱有神的我去，我甲讲，我甲医师讲，安尼我不爱开。医生嘛甲我讲对，莫开好。安尼若莫开刀，意思就是讲这个瘤个还搁伫咧，目前还伫我头壳底。哦，这个医生因为伊是基督徒，伊既然甲我勉励，伊讲不要紧，你莫开刀，咱信主的吼，你甲所有的重担，甲你的忧虑，孝心去担，快快乐乐过日子就好。这是基督徒的一个幸福的所在，就是讲免惊。今仔日我若无信主，我可能大家烦恼讲，我毋知当时这条命甲绑的，我毋知当时要死，迄变做一个手铐，一个枷锁，一个不定时炸弹。对对，都我想要你若烦恼都讲伊啊。所以我今仔日若毋是信主吼，我相信我过日子过袂过。所以安尼，你死过一摆啊，今麦搁面对时，你嘛感觉讲，这都没有什么，因为那基督徒咱
真正讲这个呼吸啦吼，也是生命迹象讲停止的时阵，需要说送咱去，带咱去天国安逸。讲起来是足大的盼望。对。所以因为这缘故，你真无开刀？我无开刀，我总甲医生讲好，安尼我靠主，我怎呢？回来了，我就勇敢，我就祈祷，我甲主耶稣讲，主啊，我要甲这个动静脉畸形的瘤，我交互你。什么时阵你要带我回去，我都能接受。但是我唔惊，就是讲我的日子，求主耶稣互我健健康康。感谢主，主耶稣有垂听我的祷告。我车祸到即满呢6档外，因讲我身体健康比还未车祸以前更加健康。还未车祸以前我会因讲药罐子，我的药啊每时拢咧食药啦，毋是感冒，就是算讲什么毛病拢有就对啦，未健康的身体啦。车祸了很少感冒啦，身体就安尼健健康康互我会当每日安尼以喜乐的心。所以主要说，你是药啊较好用，比医生更加实在。因为咱信的是独一无二的真神，伊知影咱的需要，所以每日过日子是喜乐的心来迎接新的一日。每次有祈祷，我拢感谢主讲，我的生命嘛是拢神所赐，一分嘛是同款，我活咧喘气1点钟、1分钟。拢是神的恩典。所以无因为这个车祸，我佫回想到讲我26岁我生囝，我生阮后生的时阵是啊，我咧嘛真怀疑讲你那个生产其实迄个瘤嘛是伫咧嘛，对啊，迄阵26岁你拢完全毋知影，迄个是危险期，嘛是结婚嘛是生囝，对啊，迄就是啥物大见解，对，这嘛是一个大恩典，因为咱的骹步拢是咧大呢，26岁是青春嘛是讲少年，迄个肌瘤这个动静脉畸形的发作的几率嘛足悬的，我迄阵生囝时查某人生囝一定要订力嘛，一定要出力。出力嘞，迄个瘤啦，怎破的囝还未生出来，然后就先翘的。所以我迄阵要去生阮囝时去的时阵，医生产前检查就甲我讲伊讲，你的心脏真无力，而且你的骨盆腔佫足细，你难产的成分机会足悬的啦所以讲叫我讲毋通去，我住好尾，我是走去甲中华基督教病院生，拢检查生拢总伫因为。伊甲我讲有可能若找到无好的医生，也是设备无好的病院，伊是认为安尼啦讲有可能我会未生囝就死两个拢死就对啦。所以我怎样呢？拢一直伫中华基督教病院找迄个主任妇产科的主任医生咧检查甲迄个生产的时阵去住院落，开始巴肚阵痛尔第3个阵痛人就昏去啊。看完了，要去生囝，第3阵痛了。第3个阵痛，我妈妈足危险吗？对，第1个咧阵痛，我就甲我妈妈讲，我站袂住。我妈妈讲，疼一个就站袂住，你要哪生囝？第2个阵痛，我讲妈，我已经床褥要无开，伊讲会用笑啦我妈妈讲，你第2个疼就袂使，第3个我要开喙就袂赴啊，人就昏去啊，就开始昏迷啦。昏迷，我妈妈就较紧叫医生咧，医生来讲大海啊。未生就开始昏，看要哪生啦所以医生就完了真伤脑筋，就甲我送去产房，去上手刀咧啦所有的会当用的，你毋就爱用变做爱剖腹生产，因为照你讲啦，剖腹生产无啥物危险，但是主要就是我进前捌一个车祸完了骹中咧受伤足大坑的有送去外科，迄阵医生有甲我做局部麻醉的。过敏然后昏去，搁小可，迄个医生惊一个在急救真久无看甲我天啦，先急救啦。当然要生囝时，医生有问伊知影，伊本来要甲我做剖腹产，因为我骨盆腔足小的，伊搁讲我心脏也无偌好，伊讲无要用剖腹产，我甲讲，毋过我有麻醉剂过敏，伊惊一个，伊讲大海这安尼袂当，伊会惊因有可能以后搁甲那场有甲我做一点点。检查，伊感觉讲有影，安尼麻醉剂过敏袂当，准备着爱自然产啦，所以去迄当阵昏去，伊送去产房，伊嘛毋敢要破啦，毋敢用麻醉啦，伊就用吸的啦，用啥物用安怎，反正拢医生咧生啦，我无法度配合他自然产啦。你就已经拢人拢不省人事，都懵懵了了啦。听护士甲我妈妈讲，
喙皮拍到用要整起来吼，都拍袂起个对。伊讲好，我为恁查某囝喙皮就甲洗，要洗就醒。伊讲着袂醒就无法度吼，啊无法度医生就伫拼命着，伊就想尽办法讲要甲我生个，但是到5点外吼，囡仔照常拢无动静。伊讲继续咧嘛毋是办法啦吼，所以我甲我妈妈叫入去，伊讲啊无嘛爱冒险一个啦吼，来做剖腹产啊，佫无剖腹产，伊讲因为我的心脏足弱诶，迄阵。65年嘛，吼，民国65年的时阵，医药嘛毋是做发达的啦，吼，所以医生就讲，伊也无超音波，因伊的经验，伊讲无较紧囡仔生出来。做这个决定，伊嘛是爱做冒险就对了。伊就是讲要冒险，甲我妈妈讲，咱博看咧，来用剖腹产用破腹生囝。所以当时嘛，进入两难，是讲是要救妈妈，还是要救？对，伊甲我妈妈保证讲吼，若剖腹产，伊有法度甲囡仔救出来，大人可能会牺牲。我妈妈讲，你是人嘛是安尼无奈接受。对，因为你无破吼，我囝拢无诶，不如就留一个吼。我妈妈就甲签同意书，然后就甲送去手术房。手术衫吼，3箍拢甲我烫掉，拢准备要手术啦吼。已经拢手术工课拢准备好啊。讲甲发现讲，囡仔走去产道去啊。就准备出来啊。嘿。去伫产道，夹咧产道，伊讲煞袂当开刀，吼，哇，这大考验。嘿，医生讲，想讲，若咧产道可能要生啊吼，伊就等啦吼。伊甲我妈妈讲，佫出来甲我妈妈讲，无要开刀啊啦吼，囡仔已经走去产道去啊。我妈妈就一直拢伫外口是祈祷尔啦，我家己拢毋知，人拢妈妈咧替我祈祷啦吼。然后医生就讲，安尼拍电话要生啊啦，结果等，为5点5等到6点嘛吼，毋出来，伊讲这入几点钟囡仔毋知死咧内底无吼，因为会缺氧嘛。伊感觉讲安尼嘛袂使啊吼，囡仔拢无动静，伊总出来甲我妈妈讲袂使咧，安尼佫入诶囡仔死哦吼，会缺氧哦吼。伊讲上紧诶办法就是用产夹来夹，用夹出来，吼，伊讲要用夹诶啊，小主啦，夹出来吼，平平安安夹出来，先断了迄个医生诶手啦，无。多插一块啊，伫伊的倒立目睭的下骹吼，应该是着左眼帘、下眼帘吼，插一块啊，夹到眼球，就夹到眼球，因为迄一个叫红红嘛，那像了有破皮，我妈妈甲问讲，哪会生出来囡仔哪会目睭下骹只哪会红红啦吼？护士甲讲，差点就甲伊夹到目睭啊啦，迄是。夹啊吼，会弱点的，夹夹的位啦。我妈妈讲感谢主，有影神看顾安尼囡仔佫平平安安，无去目睭甲你夹破。人吼，迄当阵已经顺利生产，应该无代志啊。好就是医生嘛是想讲生出来吼，医护人员大家拢真欢喜啊吼，算讲因感觉讲好成功救一个囡仔出来。为拢毋知人甲一个囡仔生出来，医生甲护士嘛欢喜安尼，较紧诶甲我诶伤口填咧。因为是用夹的，佫有喷枪射吼，所以离有离，伊就填就较紧的哦。大家要下班啦，毋知影讲这个产妇要咧昏迷啦吼，毋知影讲这个产妇要袂醒咧吼，就甲我送去一般病房，互我妈妈顾。我妈妈就顾咧边就伫遐看讲，哪会自送出来目睭拢无天开，直甲我叫嘛，拢叫袂应啦吼。伊就心肝就感觉怪怪吼，然后9点外吼。早起的长子吼，家属病留咧顾病人，所以前月就来甲我妈妈讲，我送你好出去，阮病院领留你直接顾患者，患者是由医护人员咧照顾尔。我妈妈甲讲袂使，阮查某囝还袂醒，护士甲讲有影啦，因查某囝生出来吼，拢还咧困啦，甲讲还咧困吼，你等伊困醒，互伊看一下安尼啦，前月就到10点外，过来9点半，过来叫一届，讲较紧诶，我送你当规定袂使，我妈讲。不你敢要甲保证阮查某囝无代志？我无，我咧甲你负责去。好啦，要留伫遮，无你听，若醒你就爱走安尼啦。我妈妈就伫遐继续顾到超10点嘛吼，伊讲看着我目睭拢无醒，个目睭拢倒掉，已经翻白眼啦，咱讲掉起嚟啊啦。安尼迄阵就是面对死亡诶时。对，因为伊看着安尼，伊讲阮阿嬷死诶时阵吼，伊是伫边顾到阮阿嬷死，看着阮阿嬷要死前目睭就倒掉。倒掉射来射去，伊讲查某囝目睭来倒掉射来射去。我那共款安尼。伊讲安尼要死啊！伊知影啊，伊种较紧诶，系伊较紧找医生。医生看袂晓嘛，住院医师可能打迄个青骹诶，我讲，
我送伊个忝啦，伊个忝啦，咧困啦。护士长甲妈妈头讲，你咧主治医吼，若有要指定伊要生囝，10点会来。哦，我妈妈走去产房等伊。哦，等我伫产房门口，看到医生行来，我妈妈走甲讲，较紧诶。阮查某囝吼，甲真拢无醒哦，目睭讲吊白去哩哦。医生讲，用状诶啦，直走。医生走比我妈妈较紧啦，走去甲病房吼，甲护士讲，较紧诶，塞来去迄个手术房遐吼，随佫甲我入去手术房，去呢吼，加开看内底规个吼，已经血崩，血崩啊！我妈妈伫外口祈祷。即摆护士啦，拢有开门的小妈就甲看，捧出来是一乌的迄个血水血水，连续捧，安尼，这个处理中间看到捧3盆出来。安尼就超规身躯血拢流了。我妈妈讲规身躯血拢差不多啊啦，伊就拼命祈祷啊啦，伊真惊啦，祈祷讲主耶稣啊，吼，就爱保守啦吼，留我一条命，囡仔才出世呢。主要说是慈爱的神嘛吼，咱就知影伊真慈爱，所以伊就甲我命留咧啦。但是医生有讲啦，医生讲血已经流到吼爱输血啦，无输血嘛是生命危险啦。但是当初阮是毋敢输血，是因为看到足侪产妇输血的结果就是得着肝病啦，无就是过敏啦，啥物病拢有啦。所以阮迄阵坚持毋输血，过当知啊。医生来巡房，带一寡实习医生啦，伊嘛无法度我解释讲，一个产妇昏迷，然后个血崩，到10点外伊当急救嘛，伊讲，既然无死，会当挡较久啦。对伊来讲是奇迹，对咱来讲是神呀。对，伊讲，伊个医生家嘛真爱讲笑，伊讲，够早挡甲获救啦，以前可以救的啦，今天有出这。你迄个公主吼，做医生，那回想这段吼，应该伊嘛足了解。这样也是会使讲是1/1000啊，是讲1/1000的迄种可能性尔吼。对，竟然拢伫你的身上发生。迄落安尼听起来吼，我听众朋友来分享，就是讲吼，第一，伊毋免惊吓，看伊这个型吼，哇那真个真无胆，真无胆。第二就是讲，伊就拄好迄个头壳迄个肌腺瘤吼，不适合用出力所以有影咱讲医生讲拢帮你互伊。第三就是讲，其实你这个过程神足奇妙的锻炼，老早就拢路甲安排好啊。对，咱的路是神的。是咯，经验内底就是安尼讲吼，人的骹步神咧甲咱引带，人袂当明白家己吼，所以咱的生命真正是伫神的手中。对，咱的命操伫神的手，这我最清楚的。所以讲，这路安尼行来吼，互我。安尼，那像录影带、倒带为细汉出世上回想，一步一步甲即嘛吼，当中是神咧锻炼咧照顾。若无吼，我真早就是人已经无这个世间啊。对，早就无伫这世间啦。所以咱听到叫说这安尼见证，伊对于目前还没安尼相安无事吼，人讲三平安安尼斗阵的迄个畸形瘤无开刀嘛吼，还佫对了吼。回想主耶稣的恩典，伊嘛真勇敢吼，真快乐的人生，这就是咱亲像这个单元讲彩色人生共款吼。伊佫要去到美国的所在，佫伊的公主伫台北的三总伫做外科的医师，迄落里遮嘛祝福伊会当耶稣的恩典吼，安尼不断吼继续陪伴伊，互伊会通安尼打出更较快乐、更较安尼漂亮的人生。咱感谢天父恩典，嘛感谢主耶稣美好的带领。就说这里最后用几句吼，甲咱空中的朋友来做一个结论，互相勉励。各位空中的朋友，就说伫遮甲神的恩典分享互大家，恁嘛有听了？伫主的内面是无限的喜乐、无限的平安。信主，互你得到平安，而且袂惊吓。如果今仔日我若是一个无信主的，我感觉大家都烦恼讲，我这粒肉毋知当时要病的，我生命毋知当时要无的。我相信我袂食袂困，但是我今仔日真喜乐，因为我知影我的主，我信的是独一无二的真神，伊会看顾我。伊什么时阵要我离开这世间，我拢欢喜的心来接受，因为有通活到即嘛，这是神的恩典吼。
每时每刻拢是神所赐的。可能随时发生，对可能继续在延续。对，医生讲的一句话，你下1分钟嘛毋是你的生命啊。当时要变去，你就是结束你的人生啊。因为我这个疗吼，要长久是真无可能。你嘛努力过啊？嘿，对，我嘛努力过。你嘛甲老咧？嘿，老咧就是老咧，互主耶稣顾。感谢。感谢主啊！所以咱若有机会，咱若全省各地拢有阮真耶稣教会，恁只有入去，真侪兄弟姊妹会真欢喜的心，甲恁接受。甚至于恁若有想要认捌这个独一无二的精神，咱会用找咱的主持人喜乐，伊就会互恁了解，进一步了解讲，这个神伊是安怎伟大，咱生活伫伊的生活中是安怎甲咱照顾，无限的平安。所以咱感谢主其实这而且最后甲咱做这个结论，感谢天父恩典，咱最后嘛要做伙来祈祷，互咱活着的人知影讲，明仔载其实是伫主的手中，其实若已经死啊，就无今仔日啦。所以，咱讲死人无今仔日，活人无明仔载。咱用最大的感谢有啥姊妹有啥这含可能别咱做伙压头闭目迄落来带咱做伙祈祷。奉主耶稣圣名祈祷，主爱天父，我感谢学到你，我真欢喜伫这个所在，和林教授姊妹做伙伫空中来述说主你美好奇妙来带领你恩典的手，互伊会通真正平安。虽然伫细汉伊所染的病症，无一定通了解；伫迄个医学还未真发达的时阵，伊嘛无一定真明白。总是一路行来，主要所有美好的旨意，互伊平安度过生产，佫互伊真平安伫车祸以后，明白讲原来细汉就有即种的病痛。主啊，你甲阮讲，伫这个世间有苦难，但是伫你内面有平安。愿耶稣基督，你将阮所见证听到恩典甲平安，嘛要大大丰丰富富来赏赐互咱囡仔，伫阮空中做伙来聆听这个见证，所有的朋友会通互伊的心灵来认捌耶稣基督，这是阮应当敬拜的真神。阮也愿意将荣耀、颂赞、学拢归伫你的名。求主耶稣，你继续来引带有些姊妹的道路，不管是伫台北，是伫美国、世界各地，拢有主耶稣来引带。阮伫遮将最大的感谢，拢献上伫主你的面前。愿主耶稣你下来垂听。哈利路亚，阿门，阿门。咱今仔日这个彩色人生单元就到这，请叫说这位和空中的朋友来好再见啦。各位空中的朋友，大家平安，再见。再见，好，谢谢大家。